过 vSphere Web Client 登录到我们的 vCenter， 注意哈，这个 VFRC 是要通 VFRC 是需要通过这个vSphere Web Client 来配置的哈。通过 vSphere Web Client 登录到我们的 vCenter， 然后找到需要启用 VFRC 的主机哈，需要先看 LHC 吧，找到需要配置 LHC 的主机。那么首先我们来看回想一下它的先决条件哈。它需要有 SSD 盘，因此我们首先要看一下，在我们的点击 Manage， 然后 Storage， 然后要看到这里面有没有 SSD 盘，有没有 SSD 盘？那我们来看一下，OK， 我们看到我们在这里面有 SSD 盘，有2个 SSD 盘1个2个 SSD。好，第一个条件满足了。那么配置 LHC 的先决条件是什么呢？我们需要有一个 Data Store， 那我们来看一下，现在 SSD 盘是有了，我们来看一下有没有那个就是 for LHC 的 Data Store 呢？我们来看一下 Data Store 里面，遗憾，没有 for LHC 的 Data Store 好。那所以我们要做的第一件事情是什么呢？我们需要来先创建一个 Data Store， 那么那我们就打开创建 Data Store 的一个流程哈 ，Action New Data Store。那来到了我们这个对话框里面，然后下一步选择 VMFS， 下一步，那么在这里找到 SSD 盘找到我们的 SSD 盘，那我们选择这个上面一个吧下一步这里我们就不去过多的去计较它的一个创建流程应该注意一些什么东西，因为什么呢？我们前面讲存储的时候已经把这个部分的一个东西已经讲过了所以我就不去重复的去阐述这个 Data Store 创建过程的注意事项那么在右边 Recent Task 里面就会出现一个创建 VMFS Data Store 的一个进程那么好，那现在那个创建完了，我们来这边看一下OK， 这时候我们这边多了一个 Data Store 我们看多了一下 Data Store。那么我们怎么样来查看它是不是那个 SSD 盘呢？那我们就看这里，看这个 Device Details 里面那个这个信息 MPX 点多少这个东西，我们看是那个东西。那么为了方便识别，我们把它改个名字，比如说 LHC。我们改个名字，方便我们自己认识嘛，别免得回头我们自己都不认识了，对吧？好，改完名之后，配置 LHC 的第一个先决条件就已经准备好了。现在我们来做第二件事情，就是依然是点击 Manage， 然后 Storage， 然后这边有一个 Host Cache Configuration 选项。那么这时候你们就会发现，这里就有一个 LHC 出现了，我们点击编辑。这就是我们刚才创建的那些东西，然后这边勾选 Allocate Space for Host Cache， 在这里我们可以有2个选择，一个是 Use Maximum Available Space， 就全都用了，一个是我们只分配一部分。那么在这里配之前呢，我想先进去看一下这里面的东西我们右击这个 Data Store 选择 Browse Files， 来看一下这个 Data Store 里面到底都有哪些东西现在看到只有一个点 SDD.SF 的一个文件夹，看一下文件夹有啥东西没？好吧，还好，在文件夹下面没什么东西是个空的。OK， 然后现在我们就开始回过头来配这个 LHC 了，选中它，然后点击编辑启用。那我费事儿，我就把全都把它给分配过去了点击 OK。等这边 Recent Tasks 里面就会出现配置Configure Host Cache Performance 好，那么这时候配上去了，一配上去你们就会发现这里的 Free Space 就只剩871兆了那么发生了些什么事情呢？我们进去看一下，右击 Browse Files， 这时候你们会发现，这时候这里面多了一个文件夹，同时还多了一个文件。
啊，多了一个文件夹，同时还多了一个文件。那你会发现多了一个名字叫做 cswip-hc 的一堆 UUID 的一个文件，文件大小大概是 1GB 左右的样子，那么同时还多了一个文件夹，就一个 UUID 的一个文件夹。好，那么这两个的用途分别是什么呢？首先说第一个 syswap-hc 这个呢是用于 ESXi 系统的，注意是用于 ESXi 系统这个部分需要的。那么再进到这文件夹里面去看一下，这里面就有一个叫做 hostcache 的子文件夹，打开它，你们会发现这里面多了一堆的文件，看到没？多了一堆的文件，文件大小都是1GB 左右，有17个哈，这里显示有17个，1到17有17个。那么这些文件是用来干什么的呢？注意，这些文件就是用来当我们虚拟机要 swipe out 页面到我们的那个磁盘，它的就虚拟机不是有一个 VSWP 文件吗？虚拟机有一个 VSWP 文件，对不对？那么这些文件的用途就是当那个我们需要不得不把那个页面 page out 它到它自己的交换文件里面去之前，那么它就会 page out 到这里面来，注意。那么原则上呢，它会根据虚拟机的数量把这个 page out 放到不同的文件里面。也就是说，如果每一台虚拟机都发生了 swipe out 的话呢，也就意味着对应着17台虚拟机每一个对应一个文件当然，如果说你说我现在虚拟机数量不够了，这里的交换文件数量不够了，虚拟机有更多怎么办？那没办法，你就只能去增加你的那个 LHC Thirsto 的一个空间，这就是这里这个文件的用途。平时它其实是没有用的，那么这是那个配置 LHC 的第一个关键的部分。还有第二个关键部分在哪里呢？我们回到主机这边，点击 Settings， 还有一个就是在这里 System 下面有一个 System Swap， 点击这里的 Edit， 那么我们要勾选一下这里这个选项，指定一个 Thirsto。OK， 完事儿。那么到这里，这个 LHC 的配置就完成了。那么当 LHC 配置完成之后，它其实平时是没有显山露水的，换句话说，平时它是没什么东西的。它只有在等到说发生了那个就是内存资源不足，已经到了要 page out 的时候，那么这时 LHC 这边才可能会发生。那么这时候我们可以点击 Monitor 这个地方，但在这里我们可以自己来调整我们想要查看的东西，我们可以在这里来查看我们想要查看的东西哈。那在这下面还有，如果你想过滤的话，你可以点击高级选项去过滤你自己想要看的东西哈。在这里我就不去一个个去演示了。那么当然，既然来到这个地方，我们就顺便给大家演示一下前面我们所说的那几个东西啦。关于那个怎么样去看那个 TPS、Balloon Driver、Memory Compression 那个东西，我就给大家演示一下。好，那么我们点中这个看一下啊 ，Monitor 下面有一个 Resource Allocation，啊，点到这个 Resource Allocation， 在这里面有一个 Guest Memory， 那大家可以看到，在这下面有一个 Guest Memory。在这里有一个 Active Guest Memory， 有一个 Private 就是它私有的， Share 就是 TPS 跟别人通过 TPS 跟那个别人共享的， Balloon 就是那个通过 Balloon Driver 回收的，然后 Compressed 就是压缩的， Swapped 就是那个直接扔到我们的交换文件里面去的，注意这里的交换文件不是 LHC 下面的交换文件，而是你们在运行虚拟机的时候所产生的那个跟内存大小一样的交换文件。好，那么就是在这里去看，这是那个配置 LHC。 好，那么讲完配置 LHC 之后呢，紧接着我们要来给大家演示一下怎么样来配这个 VFRC 的东西。好，那么我们回到主机，我们说了 VFRC 的前提是什么？它需要有 SSD。好，那么我们回到主机界面，点击 Manage， 我们首先要看一下有没有多余的 SSD 盘。我们选择 Storage，然后点到 Storage Devices 里面看有没有多余的 SSD。我们看到
刚才我们看到有两个，其中有一个已经用了哈，一个用来干什么呢 ？LHC 了。那么我们看还剩一个 SSD。OK， 有的话，那我们就开始来配了。那有人可能会说，它是不是也要配一个 VMware Store 呢？不用配 VMware Store。我们点击 Settings， 然后呢往下拉，这下面有一个 Virtual Flash 的选项，选中 Virtual Flash Resource Management 的选项。这边有一个 Add Capacity， 点击 Add Capacity。这时候系统会帮我们扫描到它检测到的 SSD 盘，检测到 SSD 盘，那么我们勾选它，注意最多8个最多8个，勾选它 OK。那么 RecenTOS 就会出现一个 Add Virtual Flash Resource Capacity 的一个进程，我们需要稍等一下下等它帮我们把这个东西添加完OK， 添加完了，现在添加完了。添加完了之后，这时候你们会发现在下面就会出现这个 Virtual Flash Resource Management， 这里面就会出现这个相关的东西，包括当前有多少可用的这里面会显示已经用了多少空间，还有多少可用的空间，同时在这下面会显示我们已经部署了多少空间，然后在这里面同时会显示一个文件系统。注意，它是一个单独的文件系统，叫做 VFS 的一个文件系统其实看名字你们应该知道这个它的全称是什么就 vSphere Flash File System 的一个文件系统那么在下面会显示这个文件系统下面有多少颗硬盘，每个硬盘的它的编号，它的编号是什么 ，VMHBA 是多少，然后呢容量是多大。那么在这里面我们可以看到，然后下面还有一个 Virtual Flash Host Swap 呢，这个地方我们可以去配置。注意，这个地方配来是用来干什么的这个地方配来是给主机用的，是给你 ESXi 主机用的。就是说你可以给 ESXi 主机配这个VFRC 的东西，然后点击 OK， 然后我们还可以去给什么东西配呢？给虚拟机配给虚拟机配这个东西。那么比如说我现在假设我新建一个虚拟机，右击 New Virtual Machine， 就注意VFRC 跟 LHC 不一样，它需要我们自己去虚拟机里面给虚拟机去配这个东西的比如下一步 VFRC Demo， 然后下一步，然后继续下一步。那这是选择训，这个跟 VFRC 都没关系注意这个步骤都跟 VFRC 没关系注意这里要选择一下，这里要选择为那个 5.5 and later， 为什么呢？因为 VFRC 是 5.5 以后才出现的，如果你选早期的版本的话呢，那个虚拟机的硬件版本是不支持的然后下一步，那这些我们都先不用管它先不用管它。然后到虚拟机的硬件配置，那么注意在这里我们往下点到那个磁盘我们选择这个磁盘，注意在磁盘这个位置，当然这个我们由于空间的考虑，我们选择 Simple Provision。这时候下面就多了一个东西叫做什么呢？ Virtual Flash Recache， 这时我们可以配置用磁盘来做，就是我们的用那个 Flash 来做它的那个 VFRC 的东西，比如说我给它配4个 G 的 VFRC。当然我也可以选择高级选项单独去配，但我们这里就省事儿，就不管它了那么选择之后，然后下一步 Finish 完成。那么这就是整个 VFRC 的一个配置流程。当我们配完这个东西之后，VFRC 东西之后呢，那么这时我们再回到这个 VFRC 的那个空间，就那个 VFS 这个地方来看一下看一下它的空间消耗情况。那大家会发现它这里的那个空间消耗没有什么消耗，只部署了 1.9 个 G。那么这900多兆是这个文件系统需要的元数据相关需要的东西了，构建这个 VFS 文件系统需要的，而还有1 G 是我们给主机用的那个 Host Swap Cache 用的那么也就是说刚才我们分配的4 G 在这里并没有体现出来在这里并没有体现出来。现在我们把这个虚拟机打开 Power On，
们把虚拟机打开之后，再来看这里的这个 VFRC 哈，等一下，我们再来看一下这里的 VFRC。那么其实这时候那个大家会发现一个问题，看到没？我们这里的空间不见了4个 G， 不见了4个 G， 好，不见了4个 G。然后我们把这个开起来的这个机器给它关掉，下档。稍等一下啊，然后我们再来刷新。OK， 它还没来得及刷新出来哈。OK， 那么这时候你们会发现，这个空间又变成了 17.85 个 G，17.85 个 G， 好，这就是 VFRC 的一个用途。那么它需要你自己去在虚拟机的 VMDK 那边去自己去做一个配置，如果你不配的话，注意这虚拟机就不会启用这个 VFRC， 这一点它跟 LHC 不同，这是第一个要说明的。第二个东西要说明的是什么呢？如果你启用了 VFRC 和 LHC 的话呢，基本上你虚拟机自己的那个交换文件，它的重要性其实就已经不大了，好，主要就想说明这2点。OK， 那么到这里关于 LHC 的配置和 VFRC 的一个配置演示就到此结束了。好，谢谢大家。